好，那感谢大家，就是就感谢诺瓦，然后感谢到自由，就今天邀请我来讲这个去中心化社会。那今天这个题目比较大，所以我今天会稍微用比较故事背景的介绍，跟大家介绍这整个东西啊，因为我觉得它这篇 paper 不是那么好读，或许里面的概念很简单啊，就是。哎，你会知道说，哎，去中心化身份或是灵魂代币是什么？你可能会觉得，哎，这听起来 make sense。但在整个区块链世界的脉络里面，你会觉得说，那接下来我们应该怎么去做它？就是这件事情就会变得比较困难，所以它可能会需要我们有很多的背景，会才会知道说，那怎么去理解这件事情。那简单介绍我自己啊，我叫常武，然后，我2017年的时候在以太坊基金会工作，然后。也在一八在政大资科教区块链课程，我教了3年，但是现在因为太忙了，所以就没教。然后现在按 Token Labs，然后带了一个大概12到12个人的团队，开发团队在台湾。那我们团队主要都做一些协议啊，或者是跟区块链比较相关的，然后包含钱包。那 Token 这家公司主要我们是。应该是现在亚洲最大的移动端，我手机端最大的钱包啦。那如果说大家会用区块链钱包，大家最常听见的应该还是 MetaMask，因为 MetaMask 是浏览器端的，所以说我们比较像偏移动端的。那我们现在的 user 大概就是1500万左右，所以我们可以看得到比较多 user 的平常的一些行为啊，或者是可以观察到然后同时也是 Type Seminar 的 co-organizer，那包含上周。结束的 is Taipei。那简单的背景介绍。那今天在谈这篇论文之前，我可能会以我想了一下，后来觉得可能会以这样的形式来跟大家讨论，就是说，第一个我会从现况，就整个区块链现在的现状，去跟大家稍微过一下现在区块链到底发展到什么程度，我们缺少了什么？那缺少了什么，我才会去带到说，那为什么？我们要谈数位身份，是因为我们为什么我们现在做不到，而以后接下来可以做得到。好，那这件事情它是身份嘛，所以说就像身份证一样，身份证需要一张卡片，或者你需要像健保卡啊这样的一个密码或等等之类的，那你会需要一个载体，就是或者一个载具去处理这件事情。那这个东西对应到区块链上，可能就是钱包跟地址，所以钱包。它就变成是，它就是一个很重要要去承载这个身份的入口。那接下来我们也会谈到说，那灵魂代币到底是什么，然后怎么把这一整个去中心化社会的系统给串起来。好，那我们今天主要的 paper 是来自这一篇，就是 Decentralized Society。好，那这一篇 paper 其实蛮长的，大概30几页。那我不晓得有多少人阅读过啊。我觉得我们简单看一下作者，这里面有3位作者。第一位 Glenn 是一个经济学家，所以你们在 paper 里面如果去读的时候，会发现有很多的东西，它是以经济学者的一些思想跟行为在描述，哎，未来的去中心化社会里面，投票的行为啊，或者人类的一些使用上的行为，从经济的角度看会是长怎么样，所以你会看到很多这样的东西。那第二位的作者是那个 Pujar，就是他是 Fishbot，那。这位女作者其实背景也蛮特殊的。Fishbot 是那个现在目前整个以太坊链上最大的那个 NEV 的保护，或者是这种套，怎么讲，链上套利的这个最大的一个服务商啊。好，那当然我说套利，我不是说他们真的去套别人利益，而是他们认为只有当套利的行为去市场里面去竞争的时候，其实才有可能真正的把这种供给的行为给压下来。所以他们其实某种程度上也是从经济跟一些社会的行为去思考，说我怎么样透过这些协作的方式去降低整个系统里面的一些摩擦。好，那因为他是律师的背景，所以你会发现在这篇 paper 里面，可能他对于一些证书啊，一些什么东西，他可能描述的比较多。好，那第三个是 Vitalik，那我会觉得说他另外就是变成是第三个作者，他是以太坊的创办人，所以他会更从区块链上。为什么会有这个东西？然后结合到这个身份，那接下来在整个系统内扮演的角色是什么？所以看到整篇 paper，就我觉得读过去还是好理解的，但是你要从不同的
跨领域的角度去思考的时候，有时候并就不一定那么直觉。好，那右边那张图我是想说，那这刚好是我们在2017年的时候跟 Vitalik 一起，当时候在设计 POS 这套 protocol， 所以那张图其实是在公馆造的。其实我们是在公馆租了一个 Airbnb， 然后当时候 Vitalik 在跟大家上课，就有点像是说，哎，接下来我们 POS 要怎么做？好，那后面另外一位是以前的Foundation 的那个 protocol 的 designer， 那后来他做了一个叫 Gasper， 反正大家现在如果在用 POS， 其实现在出块里面怎么样做分叉的这个行为，也是靠 Gasper 这个演算法在保证的。那你可以看到他就在后面的那个玻璃窗上写下他的一些数学的验证的东西。OK， 那 Decentralized Society， 因为我只是截录里面论文里面的某一句话啦，那好，就大家稍微看一下，感受一下，因为你看完以后也不一定是说每个人理解不一样，然后再来就是说看完以后你也可能还要去体会说他讲这句话到底什么意思。那简单的说，他可能在谈论说，哎，接下来会有一个共同定义的一个去中心化的社会，然后这时候不管包含社群或者是灵魂，他这边指的灵魂可能是个人啊。这个灵魂也不它除了个人之外，可能也是一个群体，然后大家会一起从自下而上重新定义一下，我们接下来在多元宇宙的这个世界里面怎么做到一些public good， 或者是一些什么样的一些社会行为。好，那这东西听起来很玄，所以我们接下来就分段来看，就是说那到底这个东西是什么？所以我们现在先从过去、现在、未来，然后来看整个。区块链的世界。那我们先看现在，这个是以太坊 adoption map。我没有取一个区块链整体的一个地图啦，我这边用以太坊，但我觉得以太坊现在的人数还有它整体的那个交易数量也够，所以说我们以它作为例子，其实应该是可以比较客观去评估到各个区块链。好，那这张图其实是它上面那些红色的点，就代表说。以太坊在哪些地方或国家它是比较热啊，或者它交易量比较多。好，那即使是这样，我们看到它其实已经覆盖了蛮多五大洲了。那其实从链上的角度去分析，因为我们在链上习惯上以 address 这件事情来做分析，因为说如果每一个 address 被产生出来，它背后一定对应的一个钱包，那每个钱包后面再对应的可能就是一个人，或者是某一个组织，或者某一个团体。那所以说我们就假设，如果说以每一个地址当做一个人来看，那可能世界上现在就这么多的 user， 那或许一个人有很多钱包，我们先不管，反正我们就是先以这样来看，即使是这样来看，就是世界上有221个 million 的人，那这只是代表了全世界的 3% 的人，所以世界上其实还有 97% 以外的 user， 他们是不了解 crypto 这个世界，他们也没有任何的 crypto 的资产。那会造成这么大的鸿沟有几个，就第一个是 crypto 的学习门槛比较高，那第二个可能是因为钱包的这个东西的设计上它并不是那么直觉，因为如果大家用过 MetaMask， 我相信这门课可能都有教，就是说当大家要有一个新的地址的时候，其实那个门槛相对是高的，因为你要去记住一个过去不曾有的习惯，就是你会有一个16进位的一个表示的一个数字代表的一个地址。那我们再来看未来，就是说好，那现阶段有 3% 世界上有 3% 的人知道了，那接下来未来要做什么，所以我们发现过去的这一段时间，其实大部分的公链在做的一个行为是我们怎么样把交易的速度变快。好，那把交易的速度变快这件事情有几种方法。好，第一种就是说，因为在整个区块链世界里面处理交易的那个，通常我们用一个区块来表示，所以我们指的是说，在一个区块的这个情况底下，它可以打包多少的交易。那一个区块，假设它产出的时间是12秒的话，那它里面装多少交易，除上12秒，就是代表说它每一秒能够处理的交易量有多少。那以过去来讲，过去的以太坊可能一秒钟处理的大概就是20笔交易，就我们实际上这样算下来。那一秒钟处理20笔交易，你想都觉得很不可思议，因为这个在一般的支付系统里面，这种效率是非常差的。你一秒钟处理20笔，你怎么样处理全世界人的交易？
那更何况你想要做一个去中心化的系统。所以早期来讲，我们会说 infrastructure 其实即使以现在的观点来看都是不合格的。好，那要把这件事情做好，那有 几种事情，就是说第一个，要么我就把那个黄色这个箱子变大，我要在里面塞更多东西。因为我们刚刚说这个箱子里面塞多少东西，出上12秒就是我每秒可以处理的交易量。那另外一种东西，那另外一种方法就是我怎么把绿色的这种交易我把它压缩。因为其实每一笔交易，虽然我们讲它是交易，实际上它就是 data。 那 data 这种东西在传输的过程当中，如果我们把它的压缩比把它压缩的越小，比如说我可以把它压它的容量压成原本的 1% 好了，那是不是有可能代表说我可以增长100倍，是不是因为我把那个箱子变大，而是因为我把那个绿色的这个交易把它的资料量压小。这东西我们通常把它叫做 roll up， 就是 layer 2上面常见的一种方法。那所以接下来以太坊它接下来它会走的整个路线图就是会开始往 scaling 这个方向走。那我们最后就希望达到几件事情，第一个就是 TPS 能够往上，就刚刚讲的 transaction per second， 就每一秒能够处理的交易量往上。同时之间，当你可以想象，当频宽变大的时候，其实这个费用的成本应该会下降。这种东西其实也反映在我们平常看到的网络的频宽。所以我们从一件事情来看，这是过去在这过去30年吧，这30年来无线网络或者我们讲我们现在在使用的网络它发展的一个状况。1997年的时候，可能大家说不定这些有些同学还没出生，就1997年的时候，可能那个时候开始有 WiFi 这个 protocol， 大家开始在定义怎么样未来有网络。那网络的发展可能从校园，可能从拨接那个时候开始。但那个时候其实频宽是非常稀少的，那频宽稀少这件事情就跟资源有限这件事情是一样的。因为供需市场里面当资源有限的时候，价格成本就高。所以当时候如果说我们看这边的话，会发现就是说那个时候频宽少的情况底下，甚至于它的成本还非常高。那这件事情有点像现在的以太坊面对的行为，就是说我现在一秒能够处理的量还很少，而且我成本也很高。那为什么成本很高？是因为堵塞嘛，所以一秒钟只能处理20笔，那是相当于说如果现在同时之间有几百万人要冲进去做交易或抢某一个商品的时候，那大家就会愿意付更多的手续费，我才能够让POS 的 validator 愿意帮我打包交易，那这时候就会推升整个交易的手续费。好，那这是我们现在目前现况下遇到的问题。所以当大家开始想象这件事情的时候，再回头过来想，你现在在用网络的时候，你在看 YouTube 这件事情，你有在考虑频宽吗？你们可能都没有在考虑频宽。但如果说回到10年前，那个时候如果说平常要用流量可能就是1G 500 MB， 好，那那个时候的人们就会考虑这件事情，我看一个影片就把我这个月的频宽给吃掉。所以我们考虑的思维是不太一样的。所以说如果说当我们区块链的速度可以增加，然后费用可以降低到这种情况的时候，很多的系统就可以开始普及。所以说很多人会说区块链现在上面 Web3 的世界里面没有一个真实的应用落地，或是现在好像没有看到一个很多投票系统啊，或者大家都讲一些很美好的东西，那为什么现在我们看到了只有做转账做 NFT， 就是你为什么你只看到这些应用？因为这些应用它就是很明显它是做一些金融操作，而这些金融操作因为它高净值，所以手续费的占比在这些高净值的金融商品里面它就相对来的比较低。好，如果说我今天只是做一个票券的转移，我今天做某一个投票的一个行为， 我投一张票然后要花我100块美金，因为最近的 gas 比较高，所以我投一张票要花100美金，那谁会去投票？所以如果除非说我们今天做任何一个区块链上的行为，它的成本已经压低到举例来讲例如说1美分，那这时候大家才会有意愿去做这些事情。好，所以我们会说现在其实刚好到了这个时间点，以太坊接下来要往的方向已经开始要到提升 TPS。 那当成本下降的时候，我们接下来谈的去中心化社会里面的很多应用它才有可能真正去实现。好，那我们刚刚提到说现在相当于是一个时间点，那过去的话可能大家都会 focus 在一些 token 啊 ICO， 然
那2020年的时候可能是 DeFi NFT， 2023年之后假设我们开始有一些高效能的公链的时候，或许我们在这些行为上会跟以前的观点不一样，我们可以做的事情变多了，原因是因为以前做这件事情成本太高，但现在来讲不一定。好，但这个也不会那么快发生啊，我估计可能还是要个五年吧。好，那有关于刚刚谈的这一段，我觉得你们可以在Vitalik 在去年还前年我忘了，他在 Mexico 上面有一个演讲，这个演讲大概是会去帮大家估算未来的频宽跟成本大概会下降到什么程度，那下降到这个程度之后，很多的 idea 或者很多的 application 就可以开始去做一些建立。好，那所以我刚刚前面的带到的一个例子，就是想提醒大家，如果说 scaling 的问题解决了，是我们可以更贴近 decentral society。那这里面还有没有缺了什么？除了我们说把速度给拉上来之外，好，那我们先想一下，我们现在在去中心化的这个世界里面，我们可以做什么？就是说，可能大家都知道说，我们可以有加密货币钱包。那例如你要进到一个 Web3 的世界，那你也知道怎么样做代币的转账，你也知道怎么样做代币的交换，那你也知道怎么样去买到更便宜的代币。就我们现在有很多的东西，但是你会发现一件事情，就是说这上面我们能够做的大部分就是转账，要不然就是投资，不然就是做 NFT 的数位收藏。那没有别的事情可以做吗？这就是刚刚提到的，如果成本不降下来，你要去做这些事情就很困难。那除此之外还有没有什么东西，就是我们还有一个更重要的，就是 Web3 的世界其实是一个数位的世界啦，那数位的世界跟实体的世界它其实是有一定的距离的，那怎么把物理世界跟数位世界连接起来，这中间其实还是有一个 bridge 的鸿沟。那 Web3 的世界离不开代币，我们简单的看一下代币，左边这个是 ERC20， 就是如果大家起码应该有听过或者有用过，我们可以把它想成就是我们一般的这种使用钞票上的这种单位。那以台湾的台币来讲，就是每一个单位就是一块钱，因为我们最小的分割的单位就是一块嘛，你可以有1000块、500块、100块，但是你找完的钱最后分下来就是一块。那所以我们可以说以 ERC20 token， 因为它是可分割的，所以就代表说这每一块我把它存拿1000个其实就是1000块，拿500个就是500块。那右边来讲，我们称这种东西是它是不可分割的。那不可分割代表是说这种代币它是独一无二的，它具有一定的属性，或是它具有一定的一个我们有时候会用 ID 啦，就是说它自己会有带一个 ID。 那这个东西要怎么去理解它呢？你可以把它理解，我们从图形上面来看，这个 token ERC20 这种可分割的，它长得都一模一样，它唯一的区别就是它的数量不一样，就你怎么样累加这边的数量。那这边的话是每一个 token 它都不一样，所以我们看到红色跟这个绿色的，所以说我们可能有这么大的绿色的代币，那可能有比它小的，但是你绝对找不到一个跟它一模一样大的而且颜色还一样的代币。那这种代币它一般来讲我们会说它比较适合做 utility token， 就它可以代表人，它可以代表事，它可以代表物或权。那代表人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你可以把它想成是这每一个 token 它代表就是背后就是一个人，这比较简单去理解啊，或者是说你可以把它想成是球员卡好了，这样或许更好理解。就是每一张球员卡它在发行上，例如说美国大联盟它发行的球员卡，大谷翔平好了，大谷翔平可能就全世界发行了5张，那所以说以这个人出发而言，那这个卡片世界上只会有5张，所以他们代表就是5个不同的这个 ID。 然后代表事啊物权其实都一样，或者是说举例来讲，我现在教室这个假设我们教室是用电子锁好，其实 token 也可以用来代表一种我要使用这间教室的权利，也就是说我可能去系办跟系办借教室，那假设这个教室我现在的课要上课的时间可能是早上10点到中午12点，那这两个小时的时段其实我可以买一下它的使用权，就是这边提到的权。好，那这个使用权我怎么验证呢？所以电子锁的那个电子门会来验证这个代币是不是当初它赋予了它使用这个教室的权利还有它的时间，所以 ERC20 ERC721 大概会是这样。
那我们刚刚谈的就是说，去中心化的世界现在在做的通常都是这些代币的一些移转啊，或者是一些买卖啊等等的。那还缺了什么？所以有些时候我们会发现它缺了一些中心化的组织在这中间。那为什么会这样讲？可能大家光看这个图会有点难理解，就是这边是物理世界，这边是去中心化的世界。那我们用举例的，我们先看，如果我们现在谈的资产是可以数位化的，那会长什么样子？举例来讲，就是演唱会的门票，因为演唱会门票大家可能比较熟悉，就门票它可以是一张实体的票券，那它同时也可以是一张数位的电子门票。那数位的电子门票，我相信大家应该很好理解，就是你就是买了一张票，然后它的票跟它存在你的手机里面。那你今天要去看演唱会的时候，你就是刷这张门票的 QR code， 或许认证完了你就可以进去。好，但是实际上不是这样的。实际上我们会发现，大部分的演唱会它还是会给你那张实体票。那这里面有很多的那个过去的一些背景跟案例在里面啊。但是你可以想象一件事情，就是说，主要是因为这个资产它很容易变成一个数位化的东西。好，那这张门票它可以怎么表示呢？如果以刚刚的 ERC20 或 ERC721 来讲，你最好选择的方法可能是它是一张 ERC721， 因为每一张门票它应该是独一无二的，就是这张门票是流水号1号，然后我总共发行5000张，所以我可能有流水号1到5000的这样的一个门票。那举例来讲，这边有一个陈奕迅的演唱会，那我们可以看到过去在演唱会的这种门票的这种商业模式里面最常遇到的东西是什么？抢票。那抢票这件事情，当然抢不到票那是次之啊。那抢不到票以后，你要再去买票，这个是接下来的问题的存在。所以我们会常常遇到黄牛。那黄牛会衍生出来两件事情，第一件事情是网络上会有人贩卖假票，那第二件事情是网络上可能有人会以高价来哄抬演唱会的门票。那这些事情其实都不适合，就是说，原本要发行演唱会的人，的这个发行商，他们希望看到的事情，因为总不可能陈奕迅希望我的粉丝去买了一张100万的门票，然后进来只为了听我，唱演唱会。当然这个是市场需求啊。如果说有人愿意用100万，那这件事情在区块链上其实就会很好解决。第一个，因为当发行 ERC721 的时候，每张门票它就是一个独一无二的门票。所以你就不用担心说，哎，这张门票可能有造假，只要这张门票符合当时候发行方的那个 ERC721 里面的这种 pattern， 那其实 就可以解决了。然后另外一个问题就是说，我们说黄牛会不会瞒天喊价？那这个时候你其实可以做另外一个行为，就是说我在这个 token 里面，我干脆就把票的天花板的价格给把它绑死。怎么绑死呢？我可以定义说，哎，这张门票最高可能就只能卖到$2000。好，我用 USDT 的等值，我把这样的一个逻辑我写死在这个合约里面。所以当票要做交易的时候，因为你要跟这张票实际上是跟这个代币合约去做交互，那所以说当你要买的时候，哎，他就会检查我入金的时候的这个东西代币的价值，如果大于等于$2000，那就我就不卖你了。好，所以说智能合约其实是很好帮你做到这件事情。好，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当你的资产可以做数位化的时候，你就有办法用区块链的特性来帮助你实现某一些以前做不到的事情。好，那但是呢，有没有什么可能性是资产不可数位化？我们看到很多的案例，其实在早期的区块链里面，很多这种不好说失败，就是说比较滥用的案例。好了，法律来讲，这个叫产销履历。这个我先讲一下原本的目的好了。台湾的池上米有名这件事情大家都知道。好，那所以说我们要把米稻米贩卖到国外，那当然这是一件好事情。就我们任何的农产品外销到出国到国外，我们当然是希望能够建立台湾的这种，不管农业上也好，水果上也好，就是说我们能够让大家知道说，哎，这个芒果，这个稻米，台湾产的，然后有质量保障。但是产销这件事情，它通常就会有遇到一个问题，就是那你在整个供应链的过程当中，有没有可能这个米是它不是池上米，它或许只是嘉安平原种的米，或是在其他地方种的米，只是我把它拿来卖给其他人说，哎，这是池上米。
好，如果说我们能够杜绝这样的事情，就是说在产销履历上可以溯源，那实际上就可以让吃到的人更有保障，也就是说他可以买得更安心，那吃的也更安心。好，那回头回来就会有人说，那我们是不是可以把这件事情，把这种产销履历给上链？好，那个这个上链这件事情其实就会遇到一个问题，就是我刚刚说的，有些资产你没办法数位化，也就是说我今天假设我在日本买了一包池上饼，然后它上面的那个 QR code 真的扫完以后也是对的，也是正确的，就代表说这个东西好像真的是从台湾来的。但实际上我会问大家， 那包米里面的米它一定是池上米吗？就我们没办法证明这件事情，我们只能说这个上面盖的那个戳或上面放的那个 QR code 它从 溯源到它整个验证上面，或许政府或者我们的农委会或者我们到我们的整个农业市场，它有一系列的去认证这件事情，但是我们还是没有办法去证明里面的米它是真的池上米。那这个就是因为实体物理世界你没办法就是跟虚拟去做一个对应嘛，所以有些东西你就没有办法做一对一的 mapping。 好，所以有些我会说有些数位资产可数位化，有些无法。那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会需要一个中心化的信任组织。那所以以刚刚那个池上米这个案例来讲，我们可能就会希望说其实我们把这个东西回到法律上或回到合约上去做处理，它不一定是在 Web3 的世界里面去做处理，而是说 我每个农夫从池上种出来的稻米之后，可能他会先交给他们的叫什么农会好了，那农会这边应该要有一个信任的组织，就是说他们会去核实说这个东西一定是来自这边，那所以验证的溯源检查和真实性应该是来自这个农会，那农会再把这东西送到例如说仓储或者送到要出国的地方，那 每一个阶段就是每一个供应链的过程当中，每一方他们都应该要确保这件事情是真的。那所以你会发现一件事情，就是说像这样的东西即使那个数位履历它到了数位化，可是中间从这边到这边的过程其实它是缺乏 bridge 的，它反而还是需要有中心化的东西在这里面。好，那这件事情反映到了什么，也就是说我们刚刚在提说我们在去中心化的世界可以做代币转换，可以做 DeFi， 可以做很多事情，但是我们就偏偏缺少了一些从物理世界 Web2 到 Web3 的一些映射的一些关系。好，那这个东西它缺的还有什么，就是身份。好，那我们刚刚讲稻米这件事情，其实某种程度上稻米也是一种身份。那所以我们今天待会要谈的就是 Digital Identity。 那我们刚刚 是试图从过去的一些东西案例和去中心化的一些现在发生的应用，然后让大家理解到我们现在还缺少什么。好，那有了 DID 之后，我们想象如果说每一个在数位的资产它都有一个 ID 和身份的时候，我们可以做到的事情会比较多。举例来讲，我们现在在我们有时候会讲 DeFi 啦，但我习惯性讲开放性金融。我们讲开放性金融的时候，就是说我们在 Web3 的世界里面可以做一些金融的一些应用，那这些金融的应用它其实是无需准入的，就是任何人任何时候都可以来跟这个金融设施来做一些互动。但现阶段有一个我们做不到的事情是什么，如果大家有玩过 DeFi 里面一些 Lending 的这些 protocol， 会发现我们现在的 Lending 其实大部分都是抵押借贷，就我需要抵押品。那这件事情我们从现实生活当中来思考一下，就我们现在要去跟银行借钱，那银行通常会以什么样的方式借你钱？要么第一个你有抵押物，例如说我拿我的房屋去做贷款，好吧，但是我是抵押了我的 房子然后去贷出我的货款，这是第一种，就是你用抵押的方式，因为这样的话当银行想要收回你的这些款项的时候，起码他可以从法拍把你的房子卖掉之后把资产重新收回来，那这是为了保障说他才不会有那个债务无法还清的一个状况。那另外一种就是我们可能常常会在简讯里或者在很多地方看到，就是这种小额的这种信贷，就是信用贷款，所以银行可能会按照我们每个人他的财力证明啊，或者是我们在社会上的一些信用的分数，他可能可以借我们五万十万甚至高一点，有些人会高一点，那这个时候他就不是靠抵押品这件事情的。那但是这件事情回头回来在 DeFi 上，就去中心化或者开放性金融上
你没办法做这件事情，原因是因为这每一个我们讲每一个在钱包或二三世界里面的钱包，它背后是谁，我不知道，我只知道它就是一串乱码。那我怎么知道这个地址它是有信用的，它会不会还款？我没有任何的信用记录可以查，所以我们现在缺少了，这是我们就是我们缺少了无抵押品借贷，我们也缺少一套 credit 或者一套 reputation system 可以帮助我们做更多的事情。那这些东西是我们平常在一般的这种 Web2 的社会里面，其实就已经存在在我们身边的。那我们有没有可能把这件事情给做出来或实现？那另外有没有可能做到合法年龄的验证？就是说，哎，我这个钱包地址，那我起码可以知道这个钱包地址，说不定满40岁，哎，满40岁可以选总统。那所以说，我只是想知道这个钱包的主人能不能选总统。那这件事情有没有办法成立？那看起来也是有办法成立，因为如果你可以想象，你可以去生出某一些 attestation 的 token， 这种 token 里面带了一个我们讲密码学上的 range proof。range proof 指的通常就是我去证明某我去证明这个东西它是在某一个数值之间的。举例来讲，就是说我只要问这个 token 这个数字有没有大于40，它会回答我是或否，这样就好。那这样的话，对我们来讲，就是我就用这个 token 就可以去证明，哎，我是否成年，或者我是否满40岁，或者我是否我的存款里面有大于等于100万。那当然，这个东西是用密码学上面的一些东西去做到的。好，那所以我们现在可能不一定有这些东西。那我们只是说，我们如果有 DID 了之后，我们或许可以开始做这些事情。好，那我们就回头来问说，那数位身份有什么好处？我觉得很搞笑，是因为我们这个题目可能是几个月前定的，但是呢，非常刚好是我们的政府最近刚跟我们说，数位身份证这件事情可能要暂缓。好，那可能好，anyway，反正这是最近的新闻，2天前的新闻。好，那我们先不管它暂缓这件事情，但是政府当初想要设立数位身份证这件事情是好事啊。好，那这件事情可能跟刚刚未来的那个 DID 其实也是有一些关联性的。好，我们先看一下，如果说有数位身份证这件事情有什么好处？我们现在思考一下，我们现在如果说要去局处，就台北市政府的各个局处去办某一些市政上的一些服务的时候，我们需要带我们的身份证，或者我们需要办理一些图书馆啊，或者是去一些公共的一些设施的时候，我们通常要么就是双证件等等之类的。有没有可能有一天我们不再需要带实体的那个身份证出门，而是我们可以用数位的方式？哎，例如说，你只要扫我的钱包一下，扫我的手机里面的某一个码，其实它就认证了我是我本人这件事情。那如果可以做到这件事情的话，其实对人们来讲，我们就相当于我们有一个 EID。好，那这个 EID 其实会更好，原因是因为我们可以在网络上或许就可以做到，就是数位签名，或者我们就不需要去实际上跑到临柜去办理这些服务，然后我填写的东西就是我都可以在远端的环境就做，然后这个东西就不受时空限制了。那这样的东西其实如果在几年前谈的时候，我们可能无感，但是因为在这2、3年来，因为疫情的关系，我觉得大家如果说有用过健保的快易通 App，我们可能就会慢慢的觉得，哎，这件事情好像离我们没有那么远。原因是因为我们现在就可以用健保他给我们那个 App，然后去申请，例如说口罩啊，例如说我可以去登记疫苗的这些东西。那实际上那就是一种身份嘛，因为那是政府怎么样看待这个身份背后对应的那个真实的这个自然人是谁？如果这个自然人是我国的政府的公民，那我理所当然的就应该要给他打疫苗啊，或者等等之类的。那这件事情如果说数位身份开始流行了之后呢，那它可以做到什么事情呢？就我们过去其实我们在 Web 2的世界，其实当然有身份，这个身份可能是你在，例如说你在 PDD 上的一组账号，假设就叫 PDD 好了。那 PDD 那你的除了有身份之外，你有一个东西认证，那个是你的密码。所以，但是呢，你在 PDD 上写的任何的文章或内容产出来的这些东西，其实记录在 PDD 的资料库内。那同理，
你在脸书上你也会有一组账号密码，你在脸书上发的内容文章什么的也会记录在脸书的资料库里面。那这些东西其实它彼此之间是不共享的，也就是说因为每个这样的 Web2 的这种服务商，他们背后都是有自己的应用啊，自己的资料库啊，所以你说要脸书跟 Google 去共享这些资料其实很困难的，因为他们都是需要从广告商那边牟利，所以说 我能够取得越多 user 的这种相关的讯息对我来讲是越好、啊、所以他们彼此之间就不会想要去共享资料。但是如果可以共享资料的时候，我们可以做到什么事情，这是我们今天想要谈的，就是说我们有没有把这件事情变成是一个数位主机。也就是说我从小到大可能就是我用我的某一个数位身份在不同的地方，例如说我去图书馆去游泳池，所以我从过去的这些我的一些足迹上面来看，至少会知道说，哎，这个人是一个爱运动的人，他会去打排球，会去游泳，或者等等的。那有了这些数位足迹之后，他慢慢沉淀跟累积，其实就可以形塑这个人的某一些特性。那这个东西就是我们刚刚谈的，就是说我们刚刚一直在讲说去中心化世界里面现在缺少了 reputation 的 system。那这个东西如果说以台湾各大学来看，这个东西可能更贴近一点了。就学生现在都会有一种学习历程的档案数位化系统，那虽然不一定每个学校是共通的，但是起码你会知道说，哎，这个学生过去修了什么课，然后参加什么社团，然后做了哪些公益服务，那起码你就知道这个学生在这四年的大学历程里面做了些什么。那其实有了如果说真的有这些东西之后，我们其实就可以慢慢的把资料这件事情收回来到自己本身，所以资料可以更自主性，而且我们可以自己做资料的授权。就好比说我今天去阳明 看医生好了，那我在那边做健康检查，但是实际上我到台大可能台大医院还是要我再做一次健康检查，因为病例可能就不一定是共通的。但现在卫福部其实还是可以做到有些东西是可以共通的，但是大医院小医院还是有区别。所以这个时候你就会发现，其实在资料无法充分的流通跟授权的情况底下，其实就变成是资料是非常割裂的。而这些割裂就会变成是，其实每个人我本来只要看医生只要看一次，结果因为这间医院没有我的病历，所以我要再去他重新看，那其实这就是效率啊和什么上就更麻烦。那如果说这些东西可以资料跟着这个人走，然后我们可以做相互的授权的时候，其实这样的一个新时代可能就可以被打开。但我这边没有谈的是隐私哦，我后面才会谈隐私。简单来讲就是现在还是有一些限制啊，就是我们现在有 identity， 但这些 identity 大部分都是被 web2 的一些巨头给拥有。那资料要真正能够做到开放其实不是那么简单。好，那这也是为什么区块链常常大家都在谈说，哎，在区块链上做到资料的自主性跟共享资料。但做这件事情真的很困难。好，那为了做这件事情，我们可能第一个先做的是可能是身份了，就是说 你有没有办法做到一个身份它能够累积在某一个地方。因为我们刚刚说身份过去在不同的时候， 你有在 PTT 的身份，你有在脸书的身份，你有在 Google 的身份，但是你有没有一个全世界大家都可以共同来这边 share data 的地方？那目前是没有的。只有唯一一种可能性是，我们有没有可能在区块链上建构这样的身份，并且把我们的一些过去的一些数位足迹就累积在区块链上。好，那你要做这件事情，你当然最根本的就是你这个身份它是不能够被篡改的。如果一个人的身份被篡改，那不就好像相当于说我们在电影里面看到的，就是有一个人他可能被政府通缉了，所以政府就把他的病历给改掉，所以他本来没有生病，那你就会突然发现他得了肺结核、啊、这个就是当你的身份容易被篡改的时候，其实这就不是一个对的基础设施。那只有当这个东西整体来讲是安全的时候，我们才会说这是一个共享而且可信的。那这个载体可能就是区块链。好，那现在为什么比较好去做这件事情呢？其实据数位身份功能的制衡约，这种东西其实2016、2017我觉得当时候蛮多的黑客松就已经在做这种东西了。那为什么没办法普及呢？主要有另外一个原因，是因为我们现在在管理钱包或私钥这件事情是非常困难的。就是大家在管理数位
钱包的时候，常常会因为事要掉了，所以我就整个身份就不见了。所以当你的智能合约或是有具有身份功能的东西，它不具备可恢复性的时候，实际上 DID 这样的基础元件它是不会存在的。那为什么现在我们会说可以存在，是因为现在的情况底下，第一个 EIP 4337抽象账户，又或者我们现在看到公钥跟私钥的这整个运作的体系，我们看最近 Google 和 Apple 都开始宣称他们支持 FIDO，都支持这种公司要的一些标准，就我们讲的那个 Google 叫什么？好，忘记了 Passkey 对 Passkey。然后 Apple 那边很，它本来自己就有一套标准。那当这些东西越好的时候，就代表一件事情，人们丢失私钥的可能性就大大的降低了。那另外一点就是，智能合约上面可以定义一些逻辑，可以帮助你去实现我要恢复这个身份。它就有点像是我身份证掉了，那我可以换一张新的。那但是我换一张新的的时候，这张新的身份证跟我过去在每一个地方我累积的病历啊，我累积的这些资料，它还是有绑定的关系，并不会因为我这个身份证掉了，我就所有以前过去的历史足迹都不见了。那你起码要做到这件事情，数位身份这个东西才有可能性。那我会说，因为走到现在，一些基础设施开始成熟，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这东西。那在过去前五年的时候，大部分人做这些东西，对我们来讲就是。会觉得有点太早了，不是这些东西不好，而是它没有一些基本的一些功能。好，所以 DID 要做到就是有一个安全，而且可以共享，而且跨国境不受时空限制。如果真的能够做到这样的话，我们其实有更大的一个空间可以做更多的事情。好，那在 W3C 一些这种公开的国际组织就有去定义说，哎，那这些 DID 本身我们怎么样做一些资料交换啊，或者资料验证。那我这边只是举一个例子啊，这个只是现在目前有的炒饭。那为什么要做这件事情？是因为如果你的身份彼此之间的这种没有缺乏标准的话，那我怎么知道说，台湾人到了美国，我的数位身份怎么跟美国那边的东西去做一个验证？例如说我要去美国看医生，那美国的医生要怎么样知道说我在台湾的这个病历是合法，而且我确实是。一个合法公民，就是你怎么样把这件事情配对起来，你会很困难。所以说你必须要有一个全世界共通的这些标准，你才有办法一并的去解释这些事情。好，那这边他可能会定了一些 schema， 一些 document ID， 这个我觉得大家就看一下。然后这边右边的这个例子可能就是这边的话是用 EDD252519， 这个是比较常见的一种数位签章的格式啊。那我想一下，就我们现在其实可以做到数位签章这件事情，但数位签章背后事实上是密码学的签章演算法，而密码学的签章演算法它实际上在各个国家它有自己定义的 或认可的。那比较常见的可能像 RSA 或者是 EDD2519 等等的这些椭圆曲线。那所以这边的话它就会取一些比较通用的方式，因为大家都通用嘛，所以我知道我要怎么样去用跟这把公钥去做一个检验。所以就是定义，就是我们会说这些 schema 其实都在定义我怎么样做认证，怎么样做检查，怎么样做授权。那只是想大家一起把这个共通的标准给定义出来。好，那前面讲的是数位身份，而且我刚刚讲数位身份的时候，我并没有特别去谈区块链上的东西。那我们回头回来想一件事情，就是说如果今天在区块链上，什么东西代表你的 ID？ 那同样我们会讲公司钥，就是你在钱包里面的那一把私钥其实就是你的身份了。因为这把私钥它就是一个独一无二的，只当你签一个签名，那就代表说只有这个地址背后的这把私钥，那签出来的那个签名，当它还原成公钥的时候，它可以 match 回我原本的这个地址的时候，我们就认可说，哎，这个是一个 ID。 好，所以我们这边会稍微带一下钱包，因为这个东西跟钱包会比较有关。好像第一个就是我们先看一下这种一般来讲区块链上的地址大概是怎么产生出来。就 这是一把私钥。我觉得大家不用看到这个数字觉得很困难，其实私钥 说穿了它就只是一个随机乱数，它就只是一个随机数而已。只是说这个随机数它取得很长，那为什么要取这么长？是因为当你取这么长的时候，以这边来讲可能是2的160次方的 bit，160 个 bit， 所以它的那个样本空间
可能就是2的160次方。那这种情况底下，任何人在上面挑任何一个乱数的时候，他们要产生相同的 ID 或造成碰撞的这个机会就大大的减低。好，那这个乱数它可以根据某一个数学式，它可以推算出来，因为这是一个椭圆曲线，那椭圆曲线就给我会觉得你们就把它想成是你在你可以定义某一个方程式好了，你把 x 带 f of x， 你把 x 带进去，那吐出来的 y 就有点像是这边的 public key。 好，那所以你得到 public key 之后，你接下来进行编码，那这个编码通常就是看每个区块链上他们怎么做。以太坊上面来讲，它可能是透过KeyCheck256 这个杂凑演算法，那得出来了以后再取20个 byte， 那得到的就是我们的地址。好，那这样的好处，这样好处就是说，大家可以有一组就是比较不会碰撞的 ID 跟身份。好，但是它有一些不好的地方了，就第一个，你看到这个是你的 ID， 就不像我们的身份证字号，我们身份证字号我起码就是我知道有一个英文数字，后面是十码，起码我还背得起来。你叫我去背这一组当做我的身份证，我就背不起来，所以它不容易记忆，而且它很容易输入错误。那为了改善这件事情，所以以太坊上可能就多了一个东西叫 Lemming Service。这个 Lemming Service 想要做到的事情就是说，有没有可能我们把这个东西变成一个人类可读的字串或字符？好，那 ENS 的工作就是我怎么样把这个东西跟你选出来的，你讲昵称也好，讲 ID 也好，你怎么把它做一个映射的关系啊？例如说，我可以把这个东西叫做 Apple 好，那我在以太坊上，如果你要找到我，你就是用 Apple 打 ETH， 你这样的域名的方式就可以联系到我。那好处就是说，我不需要跟我的朋友说这组是我的 ID， 因为这个 ID 比这个 ID 更容易去记。那这个其实很常见，因为我们其实现在以这里的网址好了，这份投影片是 docs.google.com， 其实它背后这一串代表是一个 IP。就是说电脑的网络通信里面谁跟谁互动，其实是透过 IP address 做互动。那我不可能去记 Google 的 IP， 比如说 114.256.114.112.1.3 好了，假设是这样，那你要去记住这个，你不可能苹果的网站也记一个， Google 的网站也记一个。但是如果用这种人类比较好读的，我们就可以更容易的去理解这件事情。好，所以如果可以这么做的话，我们就可以把所有的地址都可以 mapping 到一个具有特别意义的一个ID。 那把这件事情展开来看，为什么要把它展开来看，是因为我们刚刚讲的那个是在以太坊上，所以但是你这把私钥它不会只用在一条网路上，它可能用在不同的区块链上。所以如果说这是一把私钥，私钥背后对应的就是这个身份，而这个私钥在不同的链它们对应出来又有不同的 account， 因为它可能在 BTC 它代表的是某一组字串，在 LT、在莱特币、在Polda 或者在以太坊上，它都分别代表的是不同的东西。那怎么样把这东西做到更简单？其实是也是后面要做 DID。我觉得 ENS 是不可避免的，因为你不可能叫 user 去记这些东西。那另外一件事情就是说，除了地址过长，不容易记忆之外，其实它也不容易校验。现在我们看到很多的钓鱼攻击已经可以做到什么程度了，它举例来讲，这是你的地址，上面这个假设是你的地址。好，我们现在可以看到很多的 user 跟我们投诉，就是说他被骗了，他看到有人转钱给他，那他就会觉得说这个地址不就是我的吗？但他可能只看了前面四码或看了后面四码，可是他没有发现其实中间其实是变的。那这种东西其实是可以算得出来的，那现在有蛮多这样的攻击，要特别小心。所以我会说，即使是你们现在使用地址钱包去做转账，如果钱包的功能里面有记忆的功能的时候，尽可能把这个东西给记起来。好，那就是直接让系统帮你带入就好。那如果说你没办法做到这样，请你不要只看前四码跟后四码，连中间的也要随机抽样来看，因为这种东西其实是现在也是很容易攻击的。那刚刚我前面讲的就是说，这个 EN 最好是整体来讲最好还是有一个 ENS 来处理掉这件事情。
这个就像是 Google.com 它对应的是 142.251.42.238， 实际上是背后我们有很多的这种注册器，这些注册器会告诉我们说 Google.com 它对应的 IP 是什么，让全世界的人不管你在美国在欧洲在哪里，你都知道连到 Google.com 就必须要连到这组 IP。 那同样的就是在区块链世界你也需要这样东西，那这边可能是用 Wally 这个打 ETH 这个为例，所以说他会去问智能合约说，哎，这个住这个地这个地址这个域名有注册吗？如果有的话，你会不会把它返回来给我？好，那这样对 user 来讲，就是心智的负担就会减少很多。那同样的道理，刚刚我们只是讲 ETH， 但这个可能代表链是非常多的。那最好的方式可能就是说，有没有可能我在前面再多加一个网络，例如说 BTC 打 Wally 打 ETH， 这个东西返回回来的就是这个 user 在 BTC 上的身份。那在不同网络上的身份，我们就可以用这样的方式返回来。对，所以好，那我们假设我们的 user 已经比以前好了，他不用再用16进制的这种地址当做他的 ID 的时候，他可以拥有一个类似像 bub 这样打 ETH 的域名的时候，哎，看起来比以前好了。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如果我输入 bub 打 ETH， 我就可以看在区块链上看到什么，我可以看到他的钱包余额。哎，例如说它有5颗 ETH， 有多少的 USDC， 有多少 BTC， 也可以看到它有多少的 NFT， 然后它在区块链上过去做了哪些历史的行为。好，那我回头来问，这个真的是我们要的数位身份吗？就是我可以看到这些东西，这个是我们要的吗？好，所以我们会说一件事情，就是说虽然我们刚刚解决了很多钱包上一些对 user 不好使用的一些体验，但是链上透明导致的隐私其实是泄露的。好，那我们刚刚说我们要做数位身份啊，那如果说我东西都被看光光了，我没有隐私， 我真的还要这个数位身份吗？好，那这个时候一般的 user 在区块链上会怎么做？他可能他就会拥有多个钱包，哎，例如说这个 bub 打 ETH， 那为什么他用这个 bub 打 ETH， 他可能就去做一些投票的行为啊，或者是做一些其他公开的行为，因为他知道他的这个域名他绑定的是他的身份的 credit， 所以他未来做的任何事情都会跟着这个 bub 绑死在一起啊，就好像是我们现在其实每个人都有自己的不管身份证也好，或者真实的姓名也好，你总不想要在法庭上或者是一些公开的诉讼上留下一些污名，因为一旦你留下这些污名的时候，其实是很好查的。我们可以透过 Google 就可以知道，哎，这个人过去被判刑，这个人过去可能做了哪些事情，或这个可能过去做诈骗等等的。所以你不会希望你的这个地址或者这个 ID 它被污染。好，那其他这两个地址呢？我有可能是用来例如说我用来做存款的，好了。因为我大部分的资产可能会放在这，原因是因为我不想让别人知道我有多少资产。那有一些，例如说我拿这个 ID 去做别的事情，我也不想让人家知道我在跟哪些 app 有互动。所以现在的 user 来讲，他可能会有不同的钱包的类型，而这种钱包不同的类型会导致他有不同的钱包的用途。那这些用途就是因为现在的身份他没有隐私，因为所有东西都是链上透明。啊，所以说好的数位身份呢，啊，所以数位身份其实离我们还是有点距离啊。第一个就是我刚刚除了隐私之外，那就是私钥的管理，就私钥如果不备份，私钥掉了资产就掉了，私钥掉了身份就掉了。所以我们回到那个 paper 里面来讲， paper 里面在定义这些事情的时候，你会发现他一直在重复的提醒大家要去做 recovery 的 wallet。好，那这种 recovery wallet 指的就是说，就我们刚刚前面提到了，如果身份证它一旦它没有办法重新的被核发，重新的复原，其实我们要做数位身份是不可能的，因为身份掉了，身份证掉了，你整个东西就掉了，那这哪还叫身份证？好，那这些事情有没有办法透过别的一些技术手段来解决？那例如说我们可能会有一些 NPC 的钱包，有一些可能是我在Google 云或者是在 AWS 上面，我就直接把我的私钥加密后备份到不同的
云上去保护着。那当然我刚刚讲的那个不是最好，因为你加密了之后备份到其他的这些云有可能被解密啊。好，那有些人就会把它放在硬碟或者放在 USB 里面线下去保管，或者放在一些冷钱包硬体钱包里面。但第三个也有可能是我透过我身份的生物的一些识别来做一些私钥的一些加密。好，例如说我可能把这东西放在某个地方，但它需要我的指纹，或者是它需要我的虹口，或是需要我的声纹，然后因为他们之间有一个对应的关系去做存取跟授权，所以他必须要有我的这些东西，他才有办法去解开那一把私钥。那这个会比上面这些再好一点，原因是因为上面这些东西，举例来讲，云端备份好了，你还是需要记住一组密码，因为那组密码是你要解密回来这把私钥你需要用到的东西。但是还是回到那个，就人类的记忆其实并不可信，所以为什么我们在讨论钱包这些东西的时候会有这么多，过去会有这么多手段，就是因为即使你帮他做好多方计算，帮他做好云端备份，只要这个 user 一旦忘记密码，他再也回不来，因为我们不可能去帮他把助记词就是明文的就公开存在一个地方。那所以生物识别是一个好的手段，原因是因为只要你的瞳孔你的指纹不变，或者是你的瞳孔就脸部识别不变，那实际上你还是可以透过这样的方式，你就 user 可以少记密码，但他就把东西给还原。好，又或者就是最常见的可能就是现在这种助记词恢复。那最后一个是我们在谈的是另外一块，有没有可能透过社交恢复。那这个社交恢复指的就是说有没有可能让大家一起来帮你管理这个钱包。但是这件事情有一个前提啊，就是说只有当你的钱包遗失了，或者是失窃了，或者是不可恢复了，你才会需要动用到这个手段，让其他人一起帮你做恢复。那这个概念其实是来自于一般的，例如说 Facebook， 或者早期的话可能是 WeChat 吧，微信，就是这种平常在 Web2 的公司里面，他们就有类似的做法，就是说举例来讲，例如说我脸书的账号登录不进去了，那我脸书账号登录不进去，可是我又不希望说任何的 user 都可以来宣称说，哎，这是我的原始账号。那一定，那脸书那边一定会需要说，你来跟我证明什么，我才有办法帮你取回这个账号。那最好的方法是来自于说，哎，我的脸书的朋友圈里面可能有 A、B、C 好友，请你自己选择一些好友，请他们来告诉我说，这确实是你的。所以这有点像是我通过社交的一些关系，然后让脸书的管理员起码知道说，哎，这个确实是这个本人，他有可能，那才帮你恢复这个钱包，好，那才恢复那个账号。那同样的这个东西在区块链的世界，我们也可以利用这样的东西来做，就变成是，我可能配了一个钱包的时候，我就去设置一组就是管理员，那这个管理员可能我们把这个 Guardian 的名单。然后里面你就可以去填不同的地址，例如说可能是有自己的好友啊，有爸爸妈妈啊，有谁。那当我没有办法去执行这件事情的时候，让他们一起帮我做恢复，一起做共管。好，那这样听起来有比较好吗？好像没有。原因是什么？其实社交恢复钱包这个概念也是很久了，但是实际上操作还是有它困难的地方。第一个是你这些好友跟家人，他们背后也有一把私钥啊，所以他们私钥如果掉了，那也就是说，你虽然本来把他设为他是你的名单之一，但他的私钥掉了，他也没办法帮你复原。好，这是一种可能性。那第二种可能性是在于说，有没有可能，如果你的家人跟你的好朋友知道怎么样恢复这件事情，他们有没有可能就集体串通好，就把你的钱给拿走？哎，这也有可能。所以社交恢复里面最好还是要设一些门槛，例如说我们可能八个人可以帮我一起共管，但是实际上要五个人都同意，我才有办法做到社交恢复这件事情。但这个东西它又有它的难处，我们刚刚说只要有一个人私钥掉了，或者有一个人他帮你做管理授权的这件事情，他的那个 secret 掉了，他就没办法做。如果这八个人里面 好死不死就是 有五个人的那个 secret 掉了，那虽然你设的门槛很高，可是又很困难，所以它有它的优点，但是它也有它现在在实体上操作一些不好的地方。那有没有可能解决？我觉得未来是有可能解决。好，那讲这些其实都是想要回到刚刚
一直在重复的一个概念，就是当数位身份具备可恢复性的时候，它才真正有实际可行的用处。好，那我们再回到那个论文里面的一段话，这段话里面其实就会提到说，其实我们的 decentralized society 它是围绕着 account wallet， 然后它会持有一个无法再转移的一个 token， 那他把这个 token 叫 soulbound token， 好，那当然说起来有人就把它叫 SBT 啊，然后就代表说这是一种承诺，是一种密码，是一种从属关系，那这可以帮我们延伸更多的东西。所以你会发现我们刚刚其实为什么要去谈钱包或谈这些 account 跟身份，其实我们刚刚是想要建构好这一块，然后后面再去谈为什么要有这些 soulbound token。 所以我们先假设一件事情，我们现在已经有一个 digital 的 identity 的 DID 了，而且这个 DID 是可恢复的，而且我比较好管理的，我们先不管它的安全性，但我们假设我们有这个基础设施之后，我们接下来里面会有一个代币，而这个代币我们现在姑且称它为灵魂代币，而且这个代币它是无法再移转的，那这个有什么好处？当然也有人开玩笑，就是我不知道，就很多人就把它叫这个叫傻逼 token， 对，那我们就直接进下一个吧，反正这个就是这种代币，就是灵魂这个概念，我们待会用例子来形容。好，我们现在已经可以想象，我们现在已经有一个钱包了，而且这个钱包里面有一组私钥，而这个私钥它对应出来有一组地址，而这一组地址就是我的 ID， 它就相当于我的身份证。那接下来呢，我们希望让每个身份它具备有一些独特的一些属性或特性，就是我们现在想要做这个灵魂代币 soulbound token 想要做到的事情。我们姑且把这个东西叫台大魂，好，就是说台大当你们第一天入学的时候，学校可能以学校来讲，我学校现在来讲就给你身份证嘛，我们现在就只是说学校今天除了给你不是身份证，给你学生证之外，学校也因为他可能知道未来的每个学生都有一个数位钱包，那既然你们有数位钱包，我也知道你们的 ID， 也知道你们的地址，是不是我可以投放某个 token 给你？而这个 token 其实是由台大的校方核发出来的，所以你持有这个 token， 而且我们刚刚有定义，我们刚刚定义的灵魂代币是不可转移的，也就是说这个东西只存在你的钱包内，你是不可以把这个 token 再给别人。好，我们先有这个假设，那有了这个东西之后，我们就可以说那如果你能够持有这个代币，那你一定应该就会是台大的学生，因为总不可能台大的校方把这个东西给一个陌生人之类的。好，那有了这个东西你可以做什么？它可以代表很多事情，它可能是一个 access token， 就我们刚刚讲这个 token 它其实现在已经隐含很多意义在里面了。当它是一个 NTU token 的时候，它是一个身份属性的 token， 也就是说这个钱包这个地址我不知道那是什么，但是一旦我看到有这个 token 的时候，我起码知道这个人跟台大有关系，所以它隐含了第一个有身份的关系，第二个是有了这个 NTU 这个 token， 有了这个身份之后，他就可以在学校里面去存取任何学校内的一些公共设施，例如说计算机中心，我想要进入计算机中心，我想要去图书馆，那他就变成是一种 access token， 就我可以利用这个 token 去行使学校赋予我的权利，例如说我要去哪一些地方这样。好，那 我有没有可能去台北市的篮球场啊？这边看起来就不行，原因是因为台北市篮球场不一定有跟台大有签约。好，所以说你纵使你有这个 token， 你就不能去篮球场。但是钱包内难道只会有一种 token 吗？不一定嘛。所以我们刚刚一直说这个灵魂代币 这件事情，就是它有点像是一种属性的一种 token， 你不一定只有一个，你可能有多个，所以你可能未来在整个钱包或 Web3 的世界里面，你可以想象你是具备多元的身份的。那这里因为你可能也是同时，你除了是台大的学生之外，你可能也是就是台北人。好，那你既然你是台北人，台北市政府就会核发给你一个台北市民的这样的一个 token， 那所以你的钱包里面其实是有两个 token， 那这样的 token 就代表说，你可以去用台北市的篮球场。那所以一个钱包或一个数位身份，它背后它代表的可能就是一个多元的一个属性。那我们
刻意用不同的颜色代表它是不同的属性。哎，可能你是 NTU 的学生，你是台北市民，哎，你是建中毕业的，你可能是乐舞社的，你可能是排球社的，你可能是有捐过血的，你可能是成年的。好，那 这些其实它代表很多不同的东西，因为像这个东西是需要身份，就是它是 NTU 是某个组织核发给你某个身份。那像捐血，它可能是捐血机构认定你有捐过血，然后它帮你记录，这是可能是计量的 token。而这个成年，它可能是一种 range proof 的 token， 它只是代表说，哎，你只要拿到这个 token， 就代表你满十八岁。那满十八岁，你去好，起码你去 Seven 买烟，你只要用，我们这么说好了，你现在用 Line Pay 好了，或者你用接口，你去 Seven， 当然除非店员问你说，哎，请你出示身份证，你有没有你满不满十八岁？否则的话，其实光是现在的电子支付，它其实不晓得你是不是真的成年。但是未来如果有一天我们可以真正用到加密货币钱包去做支付的时候，因为你的钱包里面它有某个 token 是有属性，这个属性是成年或合法，那其实对店员来讲，他就不需要你去出示身份证给我，因为我已经知道你已经成年了，因为你有一个证明在这里。好，所以这个身份它可能就会有一个多元的灵魂。好，那随着时间，我们刚刚说我们希望去建构一个 credit 或者是一个 reputation system， 那随着时间其实我们也可以看到这个人在数位的轨迹上他会有很多，例如说他跑过半马后来跑全马，我们起码知道说这个人其实是一开始他是没有办法跑全马的，他是经过一段努力。那或者是我们可以看到他在2015年在学校的时候他打排球拿到冠军，就时隔八年 他打排球又拿到冠军，那代表说他从学生时期到他进入公司之后，他即使过了这么久，他的排球能力依然非常优秀。就是我们这边想要表达的是说，在整个数位轨迹，如果你只单看某一个属性的时候，你只看到的是他具备这个属性，但你看不到这个人过去的一些累积下来的东西。那你怎么把这个身份累积下来的跟他的这些历程绑定在一起，那这个才是我们说灵魂代币或者是这个 decentralized society 他接下来想要的东西。那例如说他捐血次数三次，那这些东西可以化作什么？就是我好，所以我们看到代币的属性接下来就是他开始去形塑这个人的一些数位身份，而就相当于他去收集不同，就是他有点像他去打怪，那每个怪物身上都有宝物，那就把这些宝物捡捡，那捡起来以后你就会得到一些很特别的属性，那每个人身上的属性也都不一样。而这些东西就跟一般的道具一样，就是说我们打游戏的时候我们没有办法把道具转移给别人嘛，除非卖账号，那其实也一样啊，就是灵魂代币不可转移，不应该有不配得的人拿到代币，好像需要透过证明啊资格服务才能拿到代币。那这些东西 这种证明可能是一种工作量证明，就是我证明我捐过血了，我证明我出席过今天这个课堂，所以我们最后修课的时候可以拿到一个课程的一个代币，这样 都是有可能的。但这个东西就是我们刚刚讲的，就是有点像刚刚卖账号这件事情一样，虽然游戏的宝物或游戏的道具不可以转给别人，但是不代表说我不可以把我游戏或工会的账号去卖给别人。那同样的道理，就是我虽然不能拿你的台大身份证去做这些事情，那 我可不可以直接拿你的钱包来用？反正你的钱包我又不知道你是谁，但是这件事情其实是可以的，所以说它还是会有一定的供给向量。那只是说有没有可能我们把这个供给向量缩到更小，例如说以身份证来讲，你拿着你妈妈的身份证 去做某一件事情，那但是我临时间想不起来。我只是想要表达说，如果你拿你妈妈的身份证，或许 你已经满十八岁了，可是有些时候是有性别的，就是说你要去使用某一个身份的时候，它可能是就可能不一定是女性可以使用，那起码我可以从性别这个栏位去知道说，你其实这个是假冒别人的身份。那所以当你的属性很多的时候，有些时候你就可以交叉 做一些检查，那这些检查或许可以回避掉这些攻击的向量。好，那回避掉这些攻击的向量的时候，就是如果有人不诚实，我们可以做一件事情，虽然这个代币不可以转移，
但我们希望它在一开始的时候，它里面其实做好一些撤销的一些function，比如说我们发现这个学生不诚实，他把他的学生证借给了某一个别人，那为了惩罚他，当然用学生讨论不一定比较好，就会撤销他上面的一些功能。那这个就是我们需要一些撤销的一些手段，然后来避免他，来利用这些身份获得一些他本来不该配得的东西。好，那问题回来了，就是说，虽然这些灵魂代币开始形塑我们的数位身份，那谁是那个核发这些代币的人？好，那以刚刚的例子来讲，这个台北市民的 token 一定是台北市政府发的 ，NTU 的 token 一定是台大的校方发的。但是呢，这时候你又会遇到一个问题，就是核发 token 这个东西，它又是一个 Web3 世界的一个操作，所以它又回头回来，他们还是需要一个钱包。那又回到钱包这个问题来讲，所以说你在 paper 里面，你除了看到这种灵魂钱包之外，你可能还会看到这种 community wallet。那这个 community 可能就是一个机构或一个组织，他们共同，因为不同的目的或者不同的一些动机，他们组成在一起，而且他们共同来管理这个东西。好，那如果说我们先假设真的有这样的 community 或是这样的委员会存在的时候，他们就真的可以透过他们的钱包去核发这个 token， 灵魂代币给到相对应的个人。好，那这个时候我们就需要他能够做到一些，这个钱包上面就可能就不同于个人钱包了，他需要做的功能延伸性就更大了。那我这边写的这些东西都是这样的，因为 paper 里面都是在谈概念，所以他很常会提到说有关于技术的部分留待就是大家未来去解决，或者更细节的部分就留待这些东西就留给我们自己，就留给开发者了。好，所以说我们在看这件事情的时候就要去想，虽然他提到 community wallet 要可恢复，但是他也要可以动态的调整名单。因为举例来讲，例如说市长，台北市长市府团队每四年要重新选举一次，那你总不可能这个是固定的吧，除非这些人就是固定的就是台北市政府公务员。那如果说里面有市长或者里面有一些子密等等的，那我们总是会遇到有一些机会需要动态的去调整这个名单，所以这种钱包它上面的功能就会需要的需求会更多。例如说它可以 动态调整这个名单，当这个成员离开或新加入，它可以去动态调整。那当然它要可恢复。那这边我特别举一个乌克兰例子，就是乌克兰在战争之后，他们有透过有一些组织啊，就乌克兰的一些公益的组织或者政府组织，我不确定，就反正就是有个组织，他们有发起就是捐款这件事情，而这个捐款你可以透过加密货币来做捐款，那他们当然就需要一个钱包来帮他们管理这件事情。那我们刚刚说这是一个 community wallet， 那这个 wallet 它必须要具备可恢复性嘛，因为之前数位身份就提到了，如果不具备可恢复性，那这东西其实就不是很好。那乌克兰那个捐款它放在哪？它放在 FTS。所以就变成是 FTS 是一间蛮大的交易所，而这间交易所里面你可以放很多的数位资产，那但是它在去年它就倒掉，那这就会遇到一个问题，当你今天把你的钱包放在一个可能未来会不见的一个地方的时候，就可能就不一定有这个安全性跟可恢复性的。所以我们是以乌克兰这个例子来提，就是说未来处理这种 issuer 这种凭证的一些组织或机构，他们这个钱包要安全而且要可恢复，不然就有可能说有一天这个组织就坏了。对，好，那这种 community wallet 它当然就是一个权威机构啊，或者就是它就是一个用权威来背书这件事情。但是我们常常会讲有好的一面也会有坏的一面，就是你怎么样避免这些权威机构去滥发证书。好，那这些东西当然是我觉得 paper 里面不会去提到这些事情的，但是他可能会点到说有可能有 这些东西。那其实这些东西其实回到现在一般的社会来讲，其实你还是有一些事情可以做，例如说红十字我随便举例的，我不是说红十字不好，我说红十字协会，假设红十字协会出了一个义工或者一些什么证书，但是他现在就是因为每个学生
他可能为了一些加权啊，为了一些申请入学，他可能需要做公益或者什么的，所以有一些家长或许就跟红十字是会很好，所以红十字协会可能就发了很多证书，就代表说，哎，这些学生他们做了很多公益的，参与了很多公益活动，那我就可以从证书的数量啊，或者是一些滥发上，我起码可以知道说，哎，过去有发现这件事情。那同样的道理，在区块链上，你还是可以利用这些东西去做一些检查，而且更好的是什么？更好的是，因为他发出来这些每个凭证，他都是在链上，而链上是透明可追溯的，所以发行了多少个，发给谁这件事情，起码你是有迹可循。以现在的传统的社会来讲，虽然我们可能知道红十字协会滥发证书，但他实际上发出了多少个，我们还不一定能查得到，除非我们能够调得到他们内部的资料。好，那同样的，如果说这些灵魂代币运作正常，我们先不假设有刚刚讲的那些攻击的手段，那经过长时间的累积，它就会变成是一种数位足迹，而且它有代币的源头、代币的出处。那有这些东西，你在链上你就可以知道，哎，这个人的一些记录的旅程是什么，那就可以开展更多的社会实验，就 for 公共财啊或者什么。那像这边的话也有提到说，有一些我们讲志工，就当这些志工去服务的时候，他是把他现在服务的时数变成是一种累积的 credit。因为我们知道台湾可能台湾或亚洲大部分都会进入到一个 老龄社会，那未来当你老了需要有人照顾的时候，那谁会来照顾你？如果说没有志工或者没有家人，没有家人，那你怎么办？你可能就需要志工。那志工谁可以优先获得得到这些志工的来帮忙？当然会有一些严重程度的等级区分，但有些时候我们或许就可以用过去的你是否先为未来的你去累积一些 credit。 例如说 你在这边去服务老人家，假设你累积了100小时，那未来在时间银行内当你老了，或许那100小时就会变成是你优先可以获得志工来照顾你的这种。好，这也是一种声誉系统。然后再来就是信用系统，就我们刚刚前面讲 DeFi 的世界里面常常会看到，我没办法去知道说，哎，这个人他的信用有多少，所以我没办法做信用贷款、信用借款。但是有了这个实际上的 KYC 或实际上的身份的时候，那像这种 KYC 要怎么做？其实很简单，你就是我怎么样证明这个钱包背后是这个人？其实我只要我回到政府的那个 的地方，就我们刚刚说 Web2 跟 Web3 之间一定有一个桥梁，就是一个中心化的组织或机构。那如果说你可以让这个身份核发出来的是台湾政府核发出来给你的，那我就代表这个 ID 或者这个地址背后代表是一个自然人。那我们这边举一个例子啊，这个信用系统可能是类似这样，就是说举例来讲，你今天可能去某个地方 买手机，那我们现在买手机大部分都是去门市挑完了之后，我们就直接刷卡或我们直接付现金。那有没有可能你在当下就直接办好贷款，直接买那个手机？好，那有可能如果说未来有一天他们要结账的时候发现，哎，你的这个灵魂代币里面它是有存款大于100万的证明，而且你的信用分数是高的，或许他就可以在当下直接帮你做掉贷款，因为他已经第一个他已经做 KYC 过了，第二个他也对你的信用评分也过了。好，那这种东西就是怎么把代币再组合，然后做到一些新的一些应用。好，那另外也有一种推荐系统，这个推荐系统是这样的，就是有没有可能我从过去你的一些消费的一些行为，然后去推荐你一些事情，例如说我看到你过去会去 Hermes 买东西，然后住万豪酒店等等的，就我觉得这边有点像是信用卡啦，就是说我们现在在信用卡的时候，我们常常会说你要去办一张 高级的信用卡，你可能需要资产或者是你的年收入到达某一个区间，那你会发现在那个区间的人他可能可以享受到的那个信用卡的福利或者待遇可能就会比较好。那这件事情为什么信用卡公司愿意给你这些，是因为他审核你的财力证明或其他等等东西。那实际上这就是 Web2 的世界在做的事情啊，他其实是看你过去的一些事情，他推荐给你这个方案是更好的。那同样的道理就是说，有没有可能未来是我不需要这些信用卡公司，因为信用卡公司其实可以看我的每个属性，他其实就可以知道说，哎，你其实是一个更适合我给你航空待遇的人，或者是我知道我应该给你饭店优惠，我会吸引你来，
因为我从你过去的一些数位的足迹或是数位的旅程，我就知道这件事情，所以它可能就可以变成一种推荐系统，然后来推荐。好，那当然还有就是投票，做一些民调调查等等之类的。好，那身份有没有可能在自然人之外有其他？就是虽然台湾没有难民，台湾不像欧洲可能有难民，但台湾有很多的移工，有一些移工他可能在台湾，不小心怀了孩子，那这些孩子不一定可以在台湾拿到身份证，但是有些时候台湾的一些，不要不一定是台湾的，反正任何国家都一样，就任何的机构或者任何的单位，当你没有身份的时候，有些时候你没有办法做一些事情，比如说我即使看到一个婴儿他生病了很可怜，或者这个婴儿怎么了，但是因为他没有身份，所以我没办法从法律的观点上可能没办法做到对他做一些义务的照顾。啊，这是可能就是我们这种法规或者什么限制，所以对于这些移工或者一些难民，当他们在某一些国家或地区没有身份的时候，数位的身份有没有可能也是一种身份，就帮他们找到另一种出路？好，那整体来讲，就回到我们刚刚一开始就是 paper 提到的那个，就是我们怎么样把这些灵魂代币自下而上去建构出一个多元的一个宇宙或社会，等等的。那我会觉得说这些东西其实就是点线面的关系啊，就是我们现在是一个 一点有钱包有地址有代币，慢慢的把这些连接起来，那这些连接起来的东西因为透过可组合性，透过一些应用的发想，你会发现它可以实现的东西可能更多，那至于它会长什么样子我们不知道，因为 paper 里面没有告诉我们说它会长什么样子，只是说有了这些东西我们可以开始去思考整个 Web3 的世界如果往后走，他可能可以看到什么。那整体来讲，我们今天稍微回顾一下，就是我们前面提到的是比较像是一个现况的介绍。如果我们真的可以做到区块链的每秒速度的提升，成本下降，其实我们可以让整个区块链的行业或应用更普及。然后抽象账户钱包的创新出来以后，我们的账户才有可安全性跟可恢复性，而有了这个东西才有可能去推动数位身份。而数位身份之后有灵魂代币，它可以帮我们带来各种身份的属性，那我们就可以就建构不同的系统，那这可以弥补我们过去去中心化系统里面因为缺乏了这些东西的不足，那现在可以延伸更多的场景跟运用。对，那大概是这样，我今天的那个报告就到这边。好，有没有同学有问题？哎，彩虹，你可不可以先讲一下抽象账户的概念？就是你怎么解释抽象账户？抽象账户是这样的，就是我觉得它是一个对比啦。就是说，因为这边可能大家都资工系的，所以我觉得可能更好理解一点。我们在写程式的时候，我们常常会说我们要设计一个抽象的类别，而这个抽象类别里面可能会定义一些东西。那为什么要设计抽象类别？就是因为我们没办法在一开始的时候就把一些 class 或者一些方法或者一些东西定义好，就像当初以太坊在一开始设计的时候，它是一个私钥的身份。好，那个而这个私钥它还选择了什么？它还选择它已经是一条固定的椭圆曲线，也就是说只有这个椭圆曲线牵出来的验的签章，它才可以通过这个证明。好，所以这个当一开始你这么写的时候，就有点像是你系统里面有一个 legacy 的一种东西在里面的，因为未来说不定有新的签章演算法，未来说不定有一些新的账户的一些属性，可是你现在不知道。那抽象账户的概念就是说，我把账户这件事情它有哪些属性，或者以后有哪些验证的方法，我把它抽象化。那抽象化的好处就是说，我不会只有以太坊未来不会只有 ECDSA 才可以接受认证，或者我们用 EDD2519 或 BLS 签章都可以做验证，这样的话可以帮助我可以扩展到更多。所以抽象账户这个抽象这个字的理解就是，我怎么让钱包这件事情变得更 general， 它可以接受更多的验证也好，或授权也好。好，那这件事情为了做到这件事情更弹性，所以它必须是一个合约的钱包。为什么是一个合约钱包？是因为合约钱包，我们说智能合约是一段程式码，而程式码里面可以做升级，所以我可以在里面不停的加上一些新的东西，比如说我发现现在有更好更有效率的签章演算法，我就可以把它的认证方法加进来变成一环，所以它其实有点像是这样。对，
我一直有点好奇，它是一个有合约功能的钱包，还是有钱包功能的合约？它是应该说这个钱包是以智能合约的方式实现出来的。对对。那举例来讲，我们现在的手机啦，我们都可以用那种脸部识别或指纹。那其实我们手机里面它本来就有一个很安全的硬体，而这个安全硬体是存我们的这种，它里面本来就有一组公司药。但这组公司药它的图文曲线是 SECP256R1， 可是偏偏所有的区块链大部分都是走 SECP256K1， 虽然差一个字母，可是那个数学上差很多。所以如果说我们可以支持现在手机上的这种千张演算法的话，那是不是代表一件事情？我私钥其实可以在手机内，结果根本不需要再去买一个硬体钱包。但是我智能合约的那一块，我只要加上一件事情，我只要把认证 SECP256R1 的这个方法加上去，那这个我现在的手机跟智能合约的钱包就可以对起来，可以做使用。对，有没有同学有其他问题？都可以直接问。请。我有个问题，就是因为我最近开始在读一些DAO的一些白皮书之类的东西，然后发现一件很 critical 的问题，就是如果我没有钱包的话，我等于没有办法参与这DAO的各种决策。对，那所以这也变成就是，假如自己要创业DAO的话，会有很会这个问题会是很难普及，或是很难去在一个就是大家平常都会在的地方，然后去推这个东西，让大家必须要这个钱包才可以做事情的情况。那想请问，就是这个是没有办法，就是没有办法去改变，就是其实你现阶段也是可以做嘛。我们先用 Web 2的思维想一下。我们现在有一种那种 poll 的网站吧，就是提供你投票啊，或者是你还是可以用这个。如果你要做到，你应该还是有办法用一些工具去做到投票行为。那只是说这些投票行为可能就会累积在以前传统的那个网站上。啊，对。那你刚刚提到的说，我觉得那是另外一个问题，就是说钱包不普及这件事情。所以我一直强调的是，我们刚刚一直在讲 decentralized society 这件事情，或许给我们未来带来很多愿景，可是当基础设施或钱包的这种使用体验不够好，就回到你刚刚讲的，那这些人没有钱包，他就没办法参与这件事情。但一旦他有这件东西跟可参与这件事情，大家其实是可以在某一个载体上，例如说区块链，就把这些事情给累积下来，就不会说我过去在参加过某一次投票或决策，这留在那个网站上。啊，这个留在那边，对对，所以我觉得还是一个基础设施不够健全的。对，我想请问，就是刚刚有提到池上品这种见真素染的一个有缺陷的问题，那有没有什么在现实生活中可以运用这个见真的这个范例这样，就是不。池上品不是不可以，那有没有可以的这种？我们刚刚也不是说池上品不行，我们只是说他在伸出那个履历的时候，他其实后面没有背书。所以我们刚刚如果说这个池上品在每一个环节，从他的运输他的生产过程到运输过程，每一次都有人就是点交的时候，例如说我把米交给你，那你接下来可能会交给运输公司去做出口，但我转给你的时候，你要做检验的，所以那个检验的程序就会落在你身上。那你这个东西，但是你检验完的结果应该要在链上发一个，那起码我会知道说，我跟你的这一段，当我把米送到你手上的时候，你已经验过了，那就是池上米。所以我刚刚会说 ，Web 2到 Web 3，如果说你直接走到 Web 3，中间没有任何的 Web 2的一些中心化做认证的话，这中间其实是有缺失的。刚刚讲到那个灵魂绑定代币啊，对啊，就是你说啊，就是用那个代币可以像成就系游戏的成就系统一样，然后可以识别说我有做过哪些事情，对对对，不会这样的。但感觉如果把它想成是标签的话，也是要被贴标签的感觉。那如果是标签的想法去想的话，那我是不是可以帮别人贴标签？比如说我就随便寄一个灵魂绑定代币给你，然后你要怎么识别说这是一个，比如说。这个跟台大的给你的另外一代差别很大。OK， 所以我们刚刚会说，
谁来发行这个灵魂代币？其实就回答你这个问题。你刚刚的问题有点像是，如果我造假，我把这个随便丢一些，某一些奇怪的币，然后给这个人，那他可能塑造不同属性。所以我们要还是要验回，就是说你怎么样验证，或是这件事情是真的？那以台大来讲，台大有自己的 certificate， 就好像是我们如果你们去看那用 Google 的就好了。这个通常我们浏览器上啊，这里不是都会有一个锁，然后这个锁其实就会有一个 cookie。那好，这里就会有一个凭证嘛，就是其实这个就是代表说，其实以这个我们先用网站来讲，就这个网站它上面的这个签名是来自Google 他们在网络世界申请的一张凭证，而这个凭证是有效的，所以我认定它是有效的。同样的道理，你也可以台大。未来他应该可以公开他们的公钥是什么，所以大家会认定说，只有台大发出来的这个学生证才叫有效。所以我可能收到一堆，就好像，还是优先回到台大，我收到一堆台大的学生身份证，但是我们如果发现 issuer 就是发行方，它不是来自一个公开可验的一个地址，我们就会认定说这是无效。当然，这也回到刚刚讲的，就是说，如果这个地址他要怎么样让大家觉得他有权威，他是需要时间累积的。或许他不一定是台大，因为台大毕竟是已经是一个权威机构了，这是很简单的。那另外一种可能性是，有些人就是素人，或者是他是一个默默的组织，但他一直在做这件事情，其实最后可能大家会慢慢相信说，这个地址他们就是做善事的，这个地址可能是怎么样，所以他还是有一定的。但是一般来讲，如果对于那些刚收进来，那但是我不晓得那些标签是谁给我的，或许我们会把它视之为无效。啊、但我还是收到了、啊、如果是就比如说他回放的话，虽然大家都知道那是假的，但是我看就不爽啊。那这样子，以技术上来说，我不是钱包拥有者，我可以说我不要接受这个地方。没办法，因为去中心化的世界就是这样，就是你没办法去注销这件事情。不是，有时候我在收到之前，我就决定说，就我可以决定是不是可以在我拿到这个代币之前，先决定我要不要收这个代币。就你要给我台大学生，我不一定要啊，这种感觉。好问题，我觉得可能可以设计这个东西。就一般以现在我刚刚讲的是一般的现在代币转换、啊、就转移，我是直接 transfer 给你，他不会做检查。但是你刚刚提出来的，我觉得或许可以这么做。对，我觉得或许可以加上这个。因为如果不能拒绝的话，那我可以发一些垃圾信息或者是不好的东西。然后做成 SBD， 然后投到某些知名人的钱包里，对啊，对啊，就会一直留在那里，他也不能转移的。那比如说我要发，比如说广告好了，对，我就把我的名字把我的联系方式做成那种 SBD， 然后投，乱投这样，就会出现这样的垃圾。其实现在就有了，所以我随便查就好。这应该是 Vitalik 的地址，所以看他地址就可以知道他应该被投了一堆垃圾代币吧。哇，有111页，你就可以知道他这些他被投的有这么多、啊、就我像这个他连 logo 都没有，我觉得应该这个还是一样，就是未来一定如果这件事情为真，未来一定会有某一些组织或机构会去帮我们做一些信用评分，就好像是 Google 好了， Google 有些时候会突然跳出红的告诉你说这是个钓鱼网站，那为什么他知道？那是因为他有其他 user 跟他申诉，或者是他根据某些 IP 他追到这可能是钓鱼网站，那这个也是啊。所以说当这些没办法验证的时候，我觉得一定会有一些中心化的机构来帮你做，那除非说这个东西是有图案的，而且他可能是起码它上架到某个地方，我觉得是有办法判别啦。对，那像现在来讲，他们像以这个网站来讲，他就会把那些地址标示为钓鱼 scam 或者是等等之类的。所以现在是如果我收到这种不好的 SBD， 现在没有办法把它销毁掉。没办法，那我只能换钱包。只能换钱包，是啊，对啊，你也可以这么说。但我觉得是这样的，因为你们刚刚已经提到这个点，所以说我们 SBT 是个概念，虽然它不可转移，
但是我觉得就是说，说不定你可以在那个不可转移的前面多加一个检查条件，就是当你们发现，哎，有一个公正第三方愿意帮你认证这件事情的时候，他可以起码他可以执行这个 smart contract 去做一个丢弃或撤销的动作，就是刚刚那个同学提的，所以或许这是这个标准它，因为这没有标准，所以你要怎么样去设计这个代币模型，是你可以自己做。那其他人有问题吗？还有，就刚刚那个信用借贷的那个东西。现在关注的那个支付宝之类就已经开始运行这个模式，我也有用过，就是凭借信用积分就可以就是先用后付这样的。对，那现在没有办法在 Web3 实现这个信用积分的那个地方，在 KYC 的认证吗？还是就是因为我不知道这个地址背后是谁，就像我现在在使用网络，我在跟你聊天。你可能不知道是我，你只知道有一个 ID 叫叉叉叉的人在跟你聊天，你不知道他是谁、啊、所以你没办法给他一个评分。那如果像 BI 这种中心化的交易所，他有 KYC 的认证之后，那他是不是就可以做这件事情？他可以做这件事情，但是就是这个，但这个就回到跟现在一样嘛 ，P2P 借贷他也是啊，我知道你是谁，但是我还是需要知道你的一些信用积分。以 BI 来讲，我只知道这个使用者在我这个交易所的资产。我不一定知道说他在现实社会当中他的信用分数是多少。那我们刚刚讲的是说，当你的数位身份是跨到整个网络或时间走的时候，其实你可以透过他过去的一些历史或是一些在不同应用的一些东西，你起码知道他的信用是怎么样。但是如果不知道的情况，我或许只借你10000块，就是最低额，我不可能借你更高，我也要保障自己。对，因为那个支付宝它。那什么应用你都有登录过，所以他能拿到那些信息。对，而且他也知道你钱包有多少钱，对不对？我也给大家看，就有事情。我也给大家看的东西啊，就是我来找一下，就是因为刚刚唐伟到了几个壁纸，长无啊，对，我找几个例子，然后那个像。他去证明他证明几个字的第一证明的第一件事情是什么，是这个人是一个人嘛，对不对？他不是一个机器人，他不是一个什么。所以一开始其实问大家那个问题就是 UBI 这件事情到底可不可以线上或者是去领，就如果说现在我可以用 email 去领的话，是不是所有人都会创1000个 email 账户或1000个钱包，我就可以自动 tag 这个 UBI system， 对不对？所以刚那个厂吴的其中一个例子呢，是说 ，OK， 如果中华民国政府去发一个链上身份给你的话，他就可以 prove 你是一个个人，然后你是你 ，right？ 那像这个 Bitcoin Passport 就不是说他们的 solution 有多好，但是这个就是它的另外一个可能性。大家可能可以看看这个例子，它怎么证明你是人的？因为Bitcoin Passport 那个后面是平方募资的系统嘛。那我们先那个大家多多少少去看一下平方募资是什么，但原则上就是。他是去算那个有多少人支持哪些 project， 他就会导更多的资金到那个 project 去， right？ 但如果我用10个钱包全部都去投一个特定的 project， 或我开100钱包都去投，那个资金池是不是大部分的资金都往那边去走了？对，那他去证明我是一个人的方法呢，就是他不是去找一个比较中心化的机构，比如说中华民国政府，然后来 attach， 然后来跟我说 ，OK， 你就发一个收包 token。到你的钱包说你是一个中华民国公民，或者是你是一个人，他的方法是什么呢？他的方法是，就比如说我到各个我让你去，我有很多不一样的，哎，算好，还是我有很多不一样的认证系统，不管是 Twitter 也好 ，Facebook 也好 ，Web2 的也好 ，Web3 的也好。可是，譬如说我如果 log in Twitter， 我从2016我就开始用 Twitter， 就会比。2023才开始用 Twitter 的人的这个账号的分数高，而越 active 的账号分数越高，身为人的分数越高。所以这样当然一个只能代表那个 一方面是什么，可是你如果有你在Twitter 上面 Facebook 上面 Gitcoin 上面那个什么 GitHub 上面或者是其他各种身份认证的东西，就这种 Web2 的全部的那个信用分数都很高的话，身为人的分数都很高的话，你身为人的几率而不是机器人的几率是不是就会高了？
所以他就会给这个身份一个相对高的身为人类的评分，那你所投出的票的权重就会比较多，所以这个是也是另外一种比较分散的去做身份认证的方法。然后给大家看另外一个东西是刚才问到另外一个问题是这个那个他可能可以就这个也是个有趣的，就也是一个很简单的 protocol， 那他就是专门去发那个灵魂代币的，所以其实这个非常简单，你只要 login 你就可以发灵魂代币给人家。但是他们现在的做法是，我不是直接丢到人家钱包里面去，而是我是建立一个网页，一个地方，一个合约，让人家来 claim。我先去把那个合约写好，所以这个是相对比较正统的，不是相对比较正统啊，是相对比较安全的做法。但是在目前的这个情况，就像厂务讲，我没有办法去阻止人家发双方 token 给我。可是在未来，不管是中心化的评测的人啊，还是什么，他可能会有某种 filter， 或至少我要去 verify。因为每个人都会被投垃圾的东西嘛，我的 OpenSea 上面一堆垃圾，然后但是我至少要去 verify 所你的数位主机的时候，我可能会去找一些 filter， 比如说我会去找那个台大的那个台湾学校的系统，所以我只把相关的资料或相关的收藏都可以给大家出来，这样我比较能够去 verify 一点。所以但是从底层开始是这样，我 DID 的目的第一个要证明你是人，第二个证明你是你，这个是跟你的 identity 相关的，但这个是 debatable、right? 有了你是人你是你之后，才有你的 reputation， 你的名声跟你的的信誉是什么、right? 然后再往上，你有了 reputation 之后，你才有办法建立 relationship， 不管是对那个借贷机制也好，还是对你的朋友也好，还是对什么也好。所以从这些所有的 protocol， 其实区块链跟 Web3 的东西有趣的事情就是你可以回过头去看像 Solana Token 这种，因为台大的毕业证书是没有办法转移的嘛，上面就写了你名字，你转移也没用、right? 所以像这种是没有办法转移的代币是可以建立信任的，而不是去用来赚钱的，对不对？所以这个是它中间差别。所以大家在看这些机制的时候可以回过头去看到说很多人类的现有的社会机制是怎么被建立的，所以这个是有趣的地方。好OK， 今天还有没有人有什么问题想要讨论的？没有，常务还有什么要说的？没有，好 ，OK， 那我们今天就这样，谢谢各位同学。